他虽是大老粗，却因一手好字屡被提拔，也是被处决的军衔最高者。张宗昌，近代史的将士们有很多都是农民出身，其实没有那么的有文化，于是就会闹出很多的笑话。虽然他们之间也有很多有才华的人，但是闹起笑话来也是让人开心不已。冯玉祥的治兵之法就是严格下属，稍微有那么一点的做得不好，让他不高兴，那就是又打又骂。在某次会议上，韩复榘顶撞了老冯几句，老冯这个时候觉得极其下不来台，于是反手就是几个耳光。韩复榘一看不高兴了，转头就去投奔老蒋。到了老蒋那里，老蒋也给了一个主席当和办公室坐，在办公室里觉得电灯泡这个东西太神奇了，他自己就会发光，于是稀罕的经常整宿整宿开灯睡。这好家伙，门口的守卫们扒门口一看，这灯天天亮，韩主席太辛苦了，天天彻夜办公。韩主席到了南京，看见马路上挂着牌子靠左行驶，一想不对，于是在见到蒋介石的时候英勇地提出建议，说觉得这个马路设计的不合理，这么一条又宽又大的大马路为什么只能靠左走，那右边怎么办，不久浪费半条路，大家都挤这边来了，这样不对。估计他走了以后，老蒋会觉得少了一个开心果吧，大家都以为老韩粗人一个大字不识，却没成想他正是因为一手的好字才被一路提拔。就在他负责济南，结果济南丢失的时候，蒋介石下令抓他，并且以十几条大罪判他军法处置死刑。他就在临死前曾经质问蒋介石南京丢失谁来负责，结果就是负责南京两员大将，一个活到1970年，一个2007年，而他也成为国民党大陆执政期间第一个军法处置军阶最高的将领，也就是两罪获得者。而有一个人，张宗昌可谓是神人一枚啊，话出口就是经典，当年的三多就是他带起来的，可谓是十分经典。其实是哪三多呢？钱多、兵多、妻妾多，而且骂人的时候更是让人哭笑不得。就像张宗昌骂郭松龄，由于太过于不文明，我就不在这里描述了，但是张宗昌说的每一句话都是让人哭笑不得，可谓是吵架能手。而相声有一个讲述近代史军阀的有名的段子叫关公战秦琼，其实吧调侃的不是韩复榘，而是张宗昌，至少台湾那边还是在说是张